这绝对是最简单、最好吃的卤鸡腿的做法，只需要一个电饭锅，酥烂又入味儿，还不用加一滴油。新鲜的琵琶腿，凉水下锅不能少，把鸡腿里的血水给它挤压出来，这就是腥膻味道的最终来源。打掉浮沫，开锅以后再给它汆烫1分半左右，粘附的一点点的血沫也给它去除干净，是不是白白净净的了？先给它放到锅里边，另外一边的这个汤水咱们继续烧开它，汆烫肉的这个水分呢，一个是鸭肉，一个是鸡肉，还有一个就是咱们的牛肉，千万不要扔，把上面的血沫给它撇干净了，所有的鲜香味道在这一步就完美保留。水刚刚没过就好，放上几颗卤鸡蛋，花雕酒、料酒放上1小勺。电饭锅版的卤鸡腿呢是不放盐的，它的所有的咸淡口味来自于酱油和老抽。为了增加鲜味，提前泡好的香菇倒到这个锅里边，这4样香料基本上味道就没有问题了。如果手上正好有这种卤肉的卤料包，咱们给它放上1包的话呢，它的香味会更加的充分。葱姜蒜放上2、3颗的老冰糖，香菜根增香的秘密法宝就是电饭锅。煮饭模式咱们给它焖煮25分钟，可以闻到扑鼻的浓香味道。不要第一时间把它们捞出来，浸泡1个小时。又